来，北平运，省对战，强对轻，幽燕对无声，风腰对蝶翅，宿醉对无声，天不缺，日同生，独木对同行，寒冰三尺厚，秋月十分明，万卷诗融寒气搭。一樽酒，待故人听。兴起动弦，严看月上之曲。移交电子，包文玉书之经。第二段，虚对实，宋对明，小家对先经，古今对下色，博虎对奇经，金暗杂。玉苍青，玉宇对金瓶，花间三分蝶，柳泪寄红英，遍历每间李福地，最终扬情观人生。长短秋归，凉水依清，长鼻冷，望京遥景，展翔有角万苍明。第三段。鱼对蝶，鸟对鹰，玉镜对金星，池形对岩石，遛鸟对鬼卿，翠玉冰，龙吟声，晚钟对繁星，碧火上此时，寄乎兔先生，雾叶荷花观蜡片，风初细柳阿芙蓉。舞动琴弦，如隔座中风雨急。无声诗句，应知长话归神经。以上。